青草的果，小事有蜜蜜的果，平心的果，无发生的事，毋莫黑白讲，毋知影的，别人的事小心的讲，家己的事听听别人讲，尊重的事多听少讲，代志常常讲，囡仔代志太多少讲。
披萨也袂结束，咱咧完成咱的比赛，伊就甲回来，